打到机器，打开包装彩盒，取出机器，插上探头，打开开机键电源，通过这两个调节键调节音量大小，开机键调节模式，现在是实时模式，这个是平均模式，这个是手动模式，再切换是冻结模式。接下来就是到了曲线界面，用完之后把探头放上，按关机。